白的雪，蓝蓝的天，红红的太阳，还有黑黑泡泡的卡布奇诺。流连当头，自由高照，欢迎来到卡布奇诺的节目时段，我是今天的主持人肌肉伟健。说起合唱团，你又会想到什么样子的画面呢？合唱是一种集体性的歌唱艺术，在合唱中，人员分成若干声部，分别采用不同的旋律，同时演唱。这类的表演被称为合唱团。欢迎今天的分享嘉宾，来自马来西亚新进的组合 OK 合唱团。嗨，来跟观众分享，介绍一下你们自己的吧。大家好啦，我叫素莹，我在这个合唱团里面呢是担任这个副团长的这个岗位。嗯，副团长来头很大哈。哦，还好。再来这一位是大家好，我是俊逸，我是这一个 OK 合唱团的这一个音乐会策划人。嗯，那么有大大小小的音乐会啊，我都会安排人手去帮忙去策划整个音乐会要如何去呈现这样子。大家好，我是 Oreo。那么我在合唱团呢扮演的角色就是一个女和音女高音。那么就在整个合唱团的歌有和音的部分呢，我就会去就是去学了过后，然后就教大家一起唱。就是歌唱也是在负责歌唱老师的部分嘛。一小段了。OK， 那第四位是。嗨，大家好，我是 Joyce。我是合唱团里面的合唱团员之一。OK， 好，其实我比较好奇的是，我以我的资料啦 ，OK 合唱团是幸运大师的一个 OK 的手势嘛？那合唱团本身最初的成立，它的起点是在于什么样的形式上？其实，首先要感谢追龙大哥啦。是，其实是他的一个概念来的，所以他其实想做这个这个东西很久了的，但是就是没有一个机会。那么刚好一个结缘之下啦，他就把我们几个团长啊一起结合起来，就一起做这一件事情。Okay. 所以是当初的三个，我们还有一个团友，就是四个人，就慢慢走到一路来，有这样的一个模式。OK， 所以是绝龙，是歌手张绝龙本身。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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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好，其实为什么团名会叫 OK 合唱团呢？除了是那个星云大师所表达的那个三号，我们举起那个 OK 的时候，我们有看到一个三嘛，所以。就是要做好事，说好话，存好心，这三好。而且还有另外一个种意思呢，就是我们都是要培养一个积极的人生，就是凡事都要讲 OK。就好像如果当初觉龙大哥就叫我们来组成这个合唱的时候，如果我们不 OK 的话，也没有今日的合唱团。就是这样的意思。OK， 但是说到积极，如果以你们四位来讲，你们个别对积极这件事情有什么样的一些见解？积极就是首先要有一个正能量的想法。正能量的想法，如果你凡事都想好的好的一面啦，你都会都会想办法去做。就好像我们的人生就很像我们老师所说的我们老师有时常告诉我们，其实积极就是我们一个人的那一个状态。那么积极呢，还有一句话就是这样子说的，积极的人像太阳，走到哪里哪里亮。消极的人像月亮，出一时五不一样。所以我们积极的人是可以去照亮别人的这个人生，就是把我们的这一个积极的一个想法去帮助更多的人去走向更美好的一个未来这样子。这就是我们杰翁老师传达给我们的这些积极的这些观念啊，然后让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用心生活去活出自己。像 Oreo 本身呢，对于积极呢，我觉得是一个要学习的功课吧，对我来说。因为基本上我觉得人都是会负面的，但是呢，如果说我们不积极的去告诉自己讲说要学习，让自己可以活得就是每一次面对什么难题都好，问题都好，我们都可以
就用一个不一样的这个角色，嗯，不一样的这个角度去看待一件事情。嗯嗯 ，OK， 那接下来是 Joyce， 嗯嗯，你觉得你对积极这件事情的一个见解是？积极就给人家感受到很快乐，嗯，很开心，然后而且看见希望。所以我觉得人可以选择积极或者是消极，可是消极也是过一天，积极也是过一天，倒不如开开心心快乐的去让自己度过每一天会更好。而且呢积极就很像刚才这个俊逸所说的，就是积极的人就很像太阳，嗯，去到哪里都能给人家给别人带来希望跟阳光，可是消极的人就很像月亮，初一十五不一样，突然间他就开心，然后下一秒他又可以很伤心，嗯就是人生的这个会有情绪的这个高低，会让人家感觉不舒服，所以我觉得积极是好的。OK， 那合唱团本身就是一个让人家想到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团体嘛，那你们本身的合唱团已经有多少位成员了呢？其实我们固定班底啦，嗯，固定班底有20位，20位、okay. 嗯，那么我们也是好像有特别的演出的时候，我们也会召集更多的人一起去呈现这个表演，嗯，因为合唱团呢，我们这个合唱团是有点特别，就是欢迎任何人都可以来的，嗯 ，OK， 因为都是想给一个公平的机会啊。也给这个机会给这些喜欢唱歌的人一起来做这个表演嘛。嗯，但如果对方是不会唱歌的呢？比如我。哦哦，真的吗？对对对对。哦 ，OK， 那都欢迎啊。哦 ，OK。对，我们都会，如果这些有这种成员来的话，我们都会去做调整，也会教一种基本的一些。歌唱训练，对对对， okay. 歌唱训练。好，因为团体里面有很多人嘛，嗯，那大家各式各样的性格都有，那你们会怎样去跟团员们一种相处的模式呢？因为大家毕竟人还是有一些磨合嘛，对对对，所以说到这边所以这个概念，我们讲的概念很重要，嗯就最重要是我们的心要齐，嗯。人要齐，心要齐，就是我们先搞懂人心，先搞懂这个概念，所以我们做起事情就比较方便。如果我们大家有共同的一个理念的话，所以我们每一次都会先沟通好这个理念先，嗯，说明我们是为这个合唱团是为了做什么，嗯如果搞懂了这些概念，我们其实。都不是一个问题。嗯，那站在音乐会的策划的角度来讲，因为我们会看到一些很多比他们看到的东西还多，还有面对到问题嘛。那如果遇到团员这件事情的一些相处的模式来讲，对你来讲又有哪一些的破招的破招的那些手方式呢？其实是在每一个团体里面呢，会遇到一些团员的这些磨合啊等等啊，都是很正常的。那么非常感谢俊宏老师每一次都是在我们练习的时候啊，或者是一些场合，他都会给予我们一个很正确的观念，就是人与人的相处，我们要懂得去互相包容，互相尊重啊。那么每一次当有什么样的问题的时候，我们只要花多一点的时间和对方去沟通，其实就可以解决那一个问题了。因为在团体的一个生活当中，我们必须要去主动去参与，因为没有人是会冷落谁的只是那一个人冷落了自己，就不去参与我们之间的这些互动，所以他就觉得好像自己融入不进那一个团体，这样子的感觉。所以俊宏老师也是很鼓励我们每一个人可以勇敢的去踏出这一步去参与我们的整个活动，就哪怕自己唱的那一个歌声并不是很好听但是他如果有这个主动的话其实他也是可以在里面呢呈现出最好的自己。OK， 像团员的人数有很大嘛，那有没有一些是团员是让你们比较有印象深刻的呢？我们的 Queen 姐吧。因为 Queen 姐本身呢是一个行动不方便的一个人，那么对我来说，我觉得
让我可以在合唱团里面看到很不一样的，就是让我很感动的，可以让每一个人只要你有心，你可以跟我们一起用这个歌声去祝福更多的人。嗯，所以我们的Queen 姐呢，她本身是像我刚刚说的行动不方便。嗯，那么当然她可能会觉得说在一些场合，我们表演的场合，她会觉得很不方便。但是对于我们来说，这一切都不是一个问题。嗯，一切都可以安排的嘛。嗯，所以我们也觉得在。让我觉得说在这样子的一个环境里呢，所有的这个无论你是什么不方便都好，都不是一个问题。嗯，因为都是 OK 嘛。嗯嗯 ,OK。所以意味着就是合唱团里面的人都是没有跟音乐工作有关系的人吗？啊，不一定。嗯，不一定。不一定。说回这个 Queen 姐，嗯，她本身是一位就是残障人士，嗯，那么呢他也想尽办法就是每个星期都参与我们合唱团的练习。除此之外呢，他也是一名妈妈，嗯，他也觉得这个合唱团非常的好，所以他也把他的孩子带来这个合唱团，嗯，一起去融入我们的这个环境，嗯，就是因为他感受到这个合唱团很有正能量，那么他也觉得他希望把这个正能量除了他之外他也可以带给他的孩子。嗯，所以我很欣赏他，就是从一开始他参与这一个合唱团之后呢，他都持续每个星期都自己开车来哦。嗯嗯嗯 ,OK。那其实我这边的资料收到呢，上一次你们已经是办了一个合唱团的一个演出嘛。对。然后据我所知专辑还在录制当中。对吗？对，你们可以分享一下有关于出专辑用合唱团的那个组合来出专辑的这个好玩的模式吗？嗯，因为我觉得观众朋友对好玩观众朋友一定会觉得说，哎，很难会听到一个合唱团体他是用这样的模式去出专辑这件事情。嗯，那大家都知道这个市场上出专辑已经不再是像之前的一些时代了。嗯，所以你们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概念呢？好像你刚刚所说的，嗯，我们平时以前的概念呢，就是一定要有录音室，嗯，然后才可以录音嘛。嗯，所以现在的模式就是其实你有一个钢琴，然后有一些录音的器材就可以在房间里面就可以这样子录音啊。嗯，那么我们去录这个合唱团的专辑的时候也是以一样的方式，就是我们会放两只麦，然后大家一起去录，就围着那个麦来去录这个专辑。OK, 那个画面应该是很壮观吧？对，就很多人就围着一个圈圈。对 ，OK, 我知道的资料是，你们有一些歌的歌词是幸运大师所填写的。对，那他是幸运大师的诗，然后卷王老师把它变成一首歌，变成一首编曲。嗯，OK, 你们觉得那个感觉是怎么样啊？就是大家都说，如果说到幸运大师，大家会往往都会往佛教的曲方面去了。所以我相信你们这个不是全面的一个宗教团体的模式，对吧？不是，嗯，我本身是一个基督徒，嗯，那么对我来说呢，在 OK 合唱团呢，它基本上是对这跟这个宗教呢是没有任何的冲突，或者是特别要带出任何的宗教的教育在里面。嗯嗯，对我来说其实也很感谢九老师把这些东西变成一首歌，因为我本身呢是不会看中文字。 OK, 那么在当中呢也让我明白到，哎，原来当它变成一首歌的时候呢，我们在生活中日常生活中呢更容易的把它打进心里，打进脑里的一个感觉。嗯嗯 OK, 可是 OK 合唱团里面最大的特色是什么？就跟其他的合唱团或者是跟其他的组合来 combine 的话啦，对，你们的团体的最大的特色是 OK, 一来我先说我们的歌。嗯，其实我们的歌都是自创曲。嗯，就是觉龙大哥自己作词作曲的。嗯，然后最重要是我们是最主要的是要带出这个正能量的东西啦。嗯，如果你听我们的歌的话，都是你看他们的歌词都是很正能量的东西，就好像 OK 的人生，
OK 的人生是什么，就是给人希望，给人快乐的一个人生，然后还有行云大师的美好的掌声啦，因为掌声呢就是给人一个鼓励这样子，然后我们还有觉龙大哥的作品，就是爸爸妈妈也是呼吁孩子们要孝顺这一个东西，因为老师有教过我们五个不能等，就是孝顺不能等，成功不能等，健康不能等，健康不能等，然后说到哪里，学习不能等，行善不能等 OK， 听起来是一个非常正能量满满的一个组合呢。那可是从歌曲本身，歌曲因为有词有曲嘛，那已经编好了那个曲之后，再从你们的身上去唱出来，那其实每个人对一首歌或者是对一件事情的意境，它是不一样的感受。那对于你们本身四位来讲说，你们的感受又是什么呢？除了它很正能量之外，那有没有一些东西是跟你们的人生故事有 crash 到的？感动度啦。其实呢，像季柔刚才所说的，就是我们的这一些歌曲全部都是原创的，其实我们没有一个版是可以去模仿的，我们都是从歌词里面我们所感受得到，然后就唱出我们的这种感觉，那么在里面呢，多数的歌词都是写着我们人生，我们做人呢应该要用如何的态度去面对我们的这一个生活啊，面对我们的这个未来啊等等的，都是写出一种就可以让我们唱出一种人性的真善美啊，对，然后可以让我们唱了过后又可以把这一股能量就是可以散发去给更多的人，去传递给更多的人，让他们更明白自己的人生的未来的方向是在哪里，然后呢面对很多问题的时候呢，其实都可以从歌词里面得到一些答案，就像刚才所说，给人快乐，给人希望，因为现在的人呢都很喜欢去抱怨一些事情，小小的事情一发生就开始抱怨了，其实如果你要真正的去快乐的话，自己要感觉快乐的话，首先我们要做到的就是给人快乐，给人希望，自己就会非常的快乐啊。就打个比喻，我们如果是看到一个婆婆要过马路，我们一定会去过去帮她了嘛，对不对？那么多数的人啊，我自己我帮了那一位婆婆过了马路之后，其实我是感觉到非常快乐的，因为我是帮了一个人，那一个是一种给人方便的一种举动，所以我自己本身也会感觉到快乐，所以在这些歌曲当中呢，我们就是在给着这一种理念。可是你会如何看待现今社会里面已经这一些观念已经渐渐的被时代的东西，时代的变迁给改变，那你们会怎样去看待现在的那个趋势呢？因为大家都不一定会说诶，我就是要行善，或者是我觉得我要说好事，做好的东西，对。我觉得在这个社会要维持这个善念其实是蛮难的，但是我们老师有说到一句，人是环境的孩子，所以你在于什么环境，你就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心态。因为现在社会其实是蛮冷漠啊，所以我也是很感恩我可以遇到这个环境，然后就可以再重新启发那一种善念。我们因为有一句话说是人之初性本善，就是很感恩有遇到这个环境，把这个人的善啊真的是启发出来。当初我们的合唱团这个理念也是从这一个概念出来的。像以你们这样的那个说法，那应该团体里面有很多人会因此而被改变了吧？有没有一些举例的一些分享呢？对一些人的改变，然后他以前进来的时候他是这样的，然后他参与了过后长时间的累积，我觉得也是可以讲 Queen 姐吧。Queen 姐，因为她本身以前可能我所观察到所感受到的就是可能对自己会没那么有信心，那么经过了好像我们这个环境呢，我们都是正面的歌，然后讲积极的话，
然后又互相的鼓励。其实不是说我们给他鼓励，有时候他也是给了我们很大的鼓励。嗯，他的积极也是让我们觉得，哎，我们对于人生要更加积极的那种感觉。嗯，那么看着这个 Queen 姐呢，在我们的环境呢的成长，她本身也是从一个可能刚开始。刚进来的时候，对着，哎，我不敢唱歌，我唱歌不好听，这样子，或者是不能啊，我不能跟你们一起上台那一种，嗯，那种感觉。到了现在他，会觉得说，哎，我可以吗？那一种，当然可以呀，啊。对于我们来说，就只要你是愿意，踏出那第一步的话呢，我们都可以协助你在很多的方面。嗯嗯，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所看到的吧。嗯，像合唱团演出的累积到现在哈，你们各自最深刻的一个记忆是哪一场？我最深刻的记忆是在最近我们老师的环境呢，就有举办了一场的这一个回家日的一个晚宴。嗯，那么在晚宴当中呢，就有邀请了我们合唱团有来呈现的三首歌。那么这三首歌让我很印象深刻是什么呢？就是它让我除了自己在唱之外呢，提醒了自己对人生的这一个方向更明确之外呢，同时鼓舞自己的过程中，我们把这些歌唱出来，也在台下整这一个2000人的这一个会场里面，也同时唱出让他们也鼓舞了自己，哎，要勇敢走向你的梦想，要勇敢的去鼓励你自己踏出你的第一步，鼓励自己才能鼓励别人。所以我感受到这一场表演也让我感受到很深刻的印象。虽然他们也没有听过我们很多首歌，可是从这一场表演当中呢，就让我感悟到，或许这2000人里面总有一些人会因为我们的歌而改变了他们对这一个世界冷漠的看法。OK， 那 Oreo 本身呢？我也是跟 Joyce 一样，就是在我们的这个晚会里面。对，因为在当中呢，我发觉到就是我跟 Joyce 这个感觉都是一样的。在当中我们在台上呢，除了是唱给这2000人之外呢，台下坐着也是有我们的老师。我觉得老师呢也是给了我们很多这个生命的这个积极的思想，积极的概念，然后做人的这个先学会做人后做事的这个理念等等的。那么在那一天的晚会呢，我们也是唱了一首歌，是有九龙老师写给我们老师的一个感恩曲。在里面呢，真的是会觉得唱出了自己心里面所要跟老师表达的话。OK， 那俊逸本身呢？那么我本身呢，就是感觉最深刻的那一场音乐会啊，是那在这一个晚会之前的那一场，就是痴心动念慈善音乐会。那一场呢，我们有呈现了好几首歌啊。那么那一个是我们第一场的公开演出。然后呢，我们其实也面对了很多的挑战和困难，当时候可是我看到每一个人的这个坚持从一个不可能变成一个可能，我也是历历在目。然后看到他们的这一种不放弃的一种心态，我们其实那一场音乐会呢，我们彩排了很多次，然后每一次呢都是那一个呈现都不是我们满意的，可是在那一个齐心动念那一场音乐会当天呢就我们呈现出来的是出乎我们意料的，所以我真的就是感受很深，就是大家如果那一个目标一致啊，然后那一个所付出的这一些努力啊，都是在当晚都已经呈现出来了，所以我看到非常的感动，就看到他们的一颗心让把就每一个人的一条心齐心，我们叫做齐心动念，就是要让大家都有这一个同样的理念去传达这一个我们 OK 合唱团的这一个宗旨，所以看到大家都已经把这一个东西做到了。OK， 那副团长本身OK 我本身跟俊逸一样啦，也是这个齐心动念的音乐会，是合唱团的第一场公开表演。Okay. 那么
你也了解到其实我们合唱团里面也是有很多不会唱歌的，所以他们也对这个舞台也没有很熟悉，那么其实也是蛮大的一个挑战啦。所以我们都是一直不断不断的练习。那么你也知道合唱团有那么多的人数，那么要全部人在同一个时间出现也是有一个困难的。所以这些小小的事情要全部连接在一起啊，心连在一起啊，也是对我来讲是一个挑战啦。因为我坐在这个位置就是要去带动这个东西所以当然整个表演也是有很多的调整，很多的挑战，那么真的是很感谢就是全部的团友还有一些的工作人员。如果因为合唱团不是讲是团长的是副团长或者是绝龙大哥，不是这样子，而是合唱团是全部人的，其实是少一个人都不行那一种感觉所以不只是是要感谢全部人的一起一些点点滴滴的付出了，真的是不容易了。OK， 刚刚分享的都是有一些职位在身的一些委员嘛。那我比较好奇的是，身为团员的你，身为团员的你，就是你在这个合唱团里面你获得的东西。其实我本身是不是很会唱歌？那么当初成立这个 OK 合唱团的时候呢，我也觉得是一个很好奇的合唱团。那么我知道里面的歌曲呢，是一些是来自星云大师，然后由九龙老师的创作。那么我喜欢唱歌，可是我不怎么会唱歌，可是我很感谢就是有当初团长跟副团长还有一些兄弟姐妹们就是鼓励我就是一起来参与。我当时就想反正唱歌罢了嘛，然后应该这么多人就不会听到我的声音，应该比较唱的不是这么好听，就是渐渐开始去融入这个合唱团。然后其实有时候刚才有说到嘛，人也是会有不开心的时候，可是当你不开心的时候，你选择来合唱团，当你渐渐唱下，你也觉得这种歌词好像都在鼓励着自己每一天都要过得很快乐。同时虽然我不是很会唱歌，可是就有一些比较有经验的这个团员们就是鼓舞然后指导我怎样把歌可以唱得更好。因为我对唱歌是完全没有什么概念，只会唱而已。所以他们就告诉我原来唱歌有唱歌的一些技巧，就从零开始去学习。所以我觉得很快乐，就是在这里呢找到一个自己喜欢的兴趣之外，我不可能去跟别人一起去到外面参加这些歌唱比赛，可是我可以在这个环境这一个合唱团里面找到自己可以很快乐歌唱的一种氛围，给到我很有信心去跟大家一起去做这一些表演。虽然刚才有说到我们第一场表演其实真的是蛮挑战的就是很多对眼睛看着你唱歌，然后其实心里面是很紧张，可是有一句话就叫做台上的三分钟等于台下的十年功嘛。所以我很感谢就是有这些团长跟副团长就是还有团员们，他们就是一直鼓励我们不要怕，把平时练习认真的练习用心的练习在这个台上呈现就一定可以。所以我就觉得很快乐在这里。OK， 那整个节目下来呢，大家都很战战兢兢的，在很严肃的跟我一问一答的一个状况。OK， 刚刚说到不会唱歌这件事情嘛，那你隔壁那个是歌唱老师嘛？那你们要不要爆料一下，你们在团员里面在唱歌的时候，他有没有特别的一些言语？有，他有时候会骂人。就是比较会，他知道谁有问题，会因为。合唱团是要一起然后很整齐的嘛
有时候会因为一个人的走音，嗯，就会影响到，嗯，很多的问题嘛。嗯，那么有时候比较有经验的好像 Oreo 这样子，他就会去指点，嗯，啊，当然刚开始的时候指点，他会指点，指点，对，指点，就是哎，应该怎么样把它唱得比较好一点，嗯，不能要求完美，可是至少有提升，嗯嗯，妈就没有啦。那据我所知，团员里面有一些人是做驻唱歌手的，嗯。哈，就在我们这两边两个哈，对，其实你们在驻唱歌手的环境再跳过来这一边，嗯，你们对你们两位来讲，你们的那个看到的差距是有什么样的变化啊？我先讲哈，嗯嗯，差距变化，嗯，来，也你们如果要小爆料一些东西也是可以的，这种圈内的一些，我觉得观众应该很喜欢听啊。嗯，对于我来说呢，我觉得嗯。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因为在驻唱的时候呢，都是顾自己嘛。嗯，我只是需要知道自己唱了有没有走音啊，哪里拉不到啊，哪里气不够啊，哪里需要再唱好一点啊，等等的。但是呢，就是说在驻唱的时候，我只是需要看我自己，然后提升我自己。嗯，这个很容易做到嘛，对不对？因为知道自己的问题在哪里，就自己去提升嘛。嗯。但是当你进入一个团体，嗯，一个 team， 一群人在唱歌的时候，尤其不是说每一个人都会唱歌的时候呢，嗯，那么对于音乐又有要求的时候呢，嗯，刚开始真的是很不习惯，就很 big tick， 非常 big tick， 是真的是会有这个感觉，嗯，当然是真的看到，因为。讲说坦白说一句，在合唱团里面，不只是我一个人是有经验的，嗯，我们的团长、副团长本身都是对于这个乐器方面都是很厉害的，嗯，尤其是我们团长他是一个一听一首歌，他都可以马上当场抓出那个 chord 出来的，嗯，那么我就看到他们两个都是愿意放下自己的身份、自己的身段，走进这个环境，协助大家成长，嗯，这个其实。对于我来说，我在在这里呢是很敬佩他们的，所以我本身呢也是在这一方面的学习，嗯，如何去包容，如何去跟对于这样子的人的耐心提升，嗯，当然，你看都是隐隐的偷笑一下，会的，肯定会的，嗯，因为没有一个人是完美的嘛，嗯，尤其是当我们对一个东西有要求的时候，当然所以刚刚我们的副团长也是有说，我们的素颖也是有说，在Jen老师的概念就是让每一个人无论会不会唱歌，都在一个合唱团里面可以感受到一个环境的这个正能量嘛。那么所以我们对于这个方面呢，到了我们看回自己的这个理念的时候呢，我们真的是会学习放下很多东西，嗯，所以嗯，在这方面呢，当我再一次看到一些他们走音也好什么都好，我觉得嗯，我知道不能够100% perfect 的，但是至少像刚刚 Joyce 说的，我们至少可以帮他们提升一点点，就是进步一点点这样子，嗯，好。那对你本身呢？其实呢我驻唱已经是很久没有去参与了，对对对，可是如果相比合唱团和驻唱的话呢，我是觉得是两样不同的东西，嗯，因为驻唱就是一种表现自己然后要非常的怎样说呢，就是在外面就是用这个音乐去赚钱的一个，嗯，一个职业所以你在外面呢，你一定不能出任何的差错啊，嗯，等等啊，因为人家是给钱让你上台唱歌的，所以你一定会有某种的压力在那一边，嗯，但是我们在合唱团呢，这样子的一个合唱团形式其实是要传达我们的这一个积极的这个思维模式啊，然后我们的这一些正确的人生观啊、价值观啊，主要的都是去一起玩音乐，嗯，我们驻唱呢很可能就会被音乐玩对，因为都是为了钱去玩，嗯，所以在里面呢会有很多那些 politic 的问题啊，嗯，就这一个歌手讲那一个歌手，那一个歌手讲这个歌手，哦，很多的事情，一下这一个需要我们在
在另外一边再讲。okay. 对对对，所以我在合唱团的时候，我是看到一个氛围，就是大家其实我也有参与过其他的合唱团啊、以前的时候啊、对，我是读音乐系的啊、所以我以前也有参与过一些合唱团。那么其实很多的合唱团想要去呈现一个表演，他们在这个招募团员的时候啊、那个要求都是非常的高的啊、一定你的音准啊一定要好，然后你一定要有一些基本的一些音乐常识啊，如果你没有的话呢，他们很可能就不要你了啊。但是我看到杰荣老师啊，他以一个理念，就是让大家只要热爱音乐，有这一颗心想要自我提升的话，他都欢迎大家可以来参与我们的 OK 合唱团。因为我们的口号是什么呢，副团长？对，我们有个口号、OK、就是我们不会唱歌，我们喜欢唱歌，我们要快乐的歌唱，我们是 OK 合唱团、那么杰荣老师也是有把它弄成一首歌啊。OK、现在节目的尾声嘛，那如果观众有兴趣想要加入这个合唱团的话，要可以到哪一个官方频道可以找到你们呢？Facebook， 我们有个 Facebook 是 for OK 合唱团的。嗯哼、Facebook 的那个名称是OK 合唱团。OK， 简单明了。好，对对对，音乐不只是一个工作，也不只是一个赚钱的工具，换一个角度它也可以变成一个自由性的发挥。好，今天谢谢我们的来宾和 OK 合唱团们的一些团员、今天辛苦你们啦。不会，谢谢谢谢谢谢。